5月30号，刘昊然新剧曝光一段片花。继上次可盐可甜的日系长发之后，刘昊然又解锁了麻花辫造型。图中的昊然弟弟仿佛自带 BGM， 看到摔倒的他，让人忍不住隔着屏幕笑出声。你就是青阳的世子，是未来要继承整个草原的人。我是你阿爸，我是从草原上捡来的孤儿，我是真言的阿苏勒，是龙哥真皇的儿子。他是我的小儿子，他就是世子。据悉，这也不是刘昊然第一次留长发造型，此前他在电影中的长发造型也备受网友热议。无论是非常具有艺术气息的日系学长，还是反串甜美女护士，他都能完美驾驭，让大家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刘昊然。芒果捞新闻，只有不断的突破自己，才能更加提高自己的演技呀。报道。